要么在地上想，要养一养老虎做对敌，一生一世清淡的对手，要不要死在枪下？他们胡才去，这嘴巴的枪他到底发生何事？不过，哥哥，你把这个事情，你是你做表面去，我非常没放心，是怕是不要你去。卖这样看到我的兵法，大伙将要反对杀你人，为着要救大哥的性命，勇敢我只好打破最少，打破最少最少最少，你家的兵法你打破最少，真胜了。我台越性命，人不能做官，是啊。
你是我的动力性，你团力对不起我的背叛。上哥，人讲顾死无顾死，顾死就无情理，你是望君主说好老婆，你若受一个大娘，这辈子共我留你死的糟粕地步，不如安尼先，咱个来做一个保险。保险保镖，什么可能保险？你当我做了做坏事哦，这辈子死所无伤，包括这天数，咱再用命，会到每一日伤心两度，会到破一米破地哦，相信这是咱最最上大礼物。是大礼物，哼，你要你去。听说你修炼修炼是一好弟弟，给人好好的看，我没有必要。我说我也不听，